大喜哥，听说99在你们家能买10几个菜，这是真的吗？你不说话，我走了。哎，对，真的，我给大家介绍一下啊，你别走嘛，干嘛那么小气？来，咱们家的海鲜套餐，大个带黄的扇贝肉每包是200克，给你3大包。哇，龙虾尾每包是200克，给你2包。大个带黄的称王肉每包是250克，给你2大包。章鱼足每包是250克，给你2大包。无冰无沙的花甲肉每包是250克，给你3大包。黄金鲍鱼每只100克，给你2只。哎，今天所有想要这个套餐的朋友，再送你2包海鲜调料包，满满的一大箱，16件给你报到家。下方购物车